淄博林承诺是说，所购买的这些手镯全部都是999足金，24K 金的。嗯，如果说他这个是假的话，他会按那个吊牌价是10899，假一赔三，这样来赔偿。999千足金，24K 金，支持全国任何金店检验。如果是假的，按照10000块钱赔3倍。其实我也怀疑过，我都在直播间问我说为什么这么便宜，他说他是为了3个月突破100万粉丝，就说如果我们买了这个，虽然他是亏了，但是他后续再去他金店买了别的金，他说他们就赚了。将信将疑的郭女士将这个卖货主播的促销话语录屏作为凭证，随后她下单买了4个金镯和1个小吊坠。不久之后，她收到货，包裹的外包装上面写着千足金，里面还配有4张鉴定证书，写着含金量1999%。这种素圈的是288一个，还有一个这个三生三世的是398。他这个当时在直播间承诺是说有7克左右，这个承诺是说差不多4克左右，他说是可以支持全国去检验的。我就拿到这个水贝的国检大厦这里来检测，检测的结果为它是一个银手镯。11月9号，郭女士把这个素圈的金色手镯送到罗湖水贝的国家珠宝玉石质量监督检验中心深圳实验室检测贵金属材质，结论为银手镯，银含量1991%。记者今天去到了该检验机构求证，负责人表示，郭女士手上这个写着银手镯的证书是他们这里出具的。那个银的话，他们都说几块钱一克，然后他这上面的克重只有2.1089克，克数也不对，质量也不对，就是商家存在虚假宣传吧。郭女士在卖货的店家后台反映，手镯不是金的，讨要说法，对方回应是她可以退货，对主播当时承诺的假一赔三则拒绝回应。她从始至终都不承认她是假的，还是死咬着她是足金的，还说什么就是没有损坏的情况下就可以说退回去，他说不喜欢可以支持7天无理由退货，但是所有的这些费用我是自己负责，他也不会负责。自己说过的话就是假一按他吊牌价10899，假一赔三，就这样。那他怎么说？他没理呀，他不管，他说你不喜欢不影响二次销售，你给我退回来，就是一直这句话。这位女士啊，心细还录了屏，而这一段证据可以说非常打脸。说好的24K 金呢？说好的假一赔三呢？如果真的是按照主播的承诺，这个时候郭女士就应该拿到30000元的赔偿金。但现实呢？千足金的鉴定书是怎么来的？为什么金手镯变成了银手镯？店家不处理这件事情，郭女士就将此事投诉到了短视频平台，并且呢，还跟另外两位有同样遭遇的消费者组成了一个维权小组。那他们的维权能成功吗？在评论里面嘛，然后我们也有加了微信，他是拿去金店烧黑了，然后商家就不给他退，他就买了手镯，还一个是好像说买了一个699的。郭女士说，当时她想去验货的主要原因是因为她还没有收到货时就发现直播账号里的黄金手镯已经下架了，但是卖金饰的主播换了个账号仍在直播，还是卖那种所谓的金手镯。就是还是我的号进去，我说我在你另外一个号买了5种这种黄金，我这句话发出去，我后面一句还没发出来就被踢了。我后面是想打出来那个赤字的是赢的，但是他已经把我踢出来了，他估计是怕我去里面说他是假东西没人买吧。怎么会有那么便宜的东西，这一看就是骗人的呀，我肯定不会买的。不太会去闹什么假一赔三了，就赔回来吧，就吃一堑长一智嘛。但首先我是肯定不会在网购上去买一个什么10000块钱原价然后几百块钱的，这肯定是假的嘛。采访当中很多市民都表示，这种主播以低价卖高价产品的情况其实往往不可信，而相关平台应该对主播销售的产品进行监管。平台有责任啊，首先你没有鉴定这个物品的真假实性，还有它的这个检测机构是否是合格的。对此有律师认为，商家如果被认定售假，按照法律的规定应该按照消费者支付的金额退一赔三，相关平台既然允许主播在直播间里销售产品，那么应该设定争议解决机制。假定是说他们之间的分歧和争议最终不能获得解决，而且呢商家又接收到了购买款项的话，那么像
这个投诉人他想这个维护自己的权益，或者说想实现这个三倍赔偿的这个诉求的话，可能就只有通过诉讼途径去进行了。记者将情况反映到了涉事直播平台，平台核查发现该商家所售商品涉嫌材质造假，具体情况和影响范围正在进一步调查。目前涉事店家及账号已经被顶格处理，包括扣分、下架商品、禁止上架新商品、直接封闭小黄车等处罚。对郭女士这起投诉，平台也有了初步的处理方案，已经对鉴定为银手镯的商品，商家应当退一赔三。商家应该向消费者按照实际的一个支付价格退一赔三，并且补偿消费者的一个鉴定的费用。那对于消费者支付了398元的这个手镯，那这个手镯的材质是否存在造假的问题呢？我们也正在进行进一步的调查跟举证。平台的负责人表示，目前平台对商家入驻、商品发布都有严格的审核管控措施。另外三件未检测的手镯，如果消费者退款退货，商家应该补偿邮费；如果消费者送检证实是材质造假，同样按照实际支付价格退一赔三处理。另外，商家入驻之后还要缴纳一笔保证金，如果商家有违反相关法律法规政策以及对消费者的承诺或交易规则的话，并致使消费者的权益受损的行为，那平台就有权根据实际情况去划扣保证金，来保证消费者的正当权益。相信郭女士的遭遇绝非是个例，而事实上呢，还有更多的消费者都跳进过这样的坑里。我们不能简单用贪图小便宜来一言以蔽之，因为在直播间里，主播是言之凿凿，动不动拿人格来发誓，并且亏本的理由也很简单，就是要短期内冲粉丝数量、冲人气，因此你买到就是赚到喽。那这样的理由其实让人很难拒绝，而这样的氛围也很容易让人上头。而正是在这样的背景下，不能把板子打到消费者身上，而应该对制假售假者严惩，让他们发过的每一句誓言都从法律上予以兑现。